大家好，我是赫曼先生。今天我来为我这一把爱枪 VFC 的 T91瓦斯步枪国造的瓦斯步枪更换枪管 inner barrel，就是内管啦。那我常常在跟朋友在打 BB 弹的时候，发现他的子弹怎么比我的还要早到那个靶呢？嘣当，比我的快很多，所以我就更换了一次。那其实我已经换下来，这是 VFC 原厂的，感觉是铝做的，然后只有27、8公分左右。你看它在枪管里前面还有一大截是空的。所以说我算来算去呢，买了一支370的是最刚好。你要买380、390的话，会稍微凸出来哦，但是也可以啦，就是都是能用的。那待会就开始更换作业，开始吧。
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那下次我会再拍一集哈，这个是更换极垂黄，哦，这是真品的极垂黄，要把它换上去，看看会有什么效果。好，下回再见喽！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、按赞、分享，谢谢。